比特币什么时候会涨到10万美金？在涨到10万美金之前，周线里面这一条灰色的100的均线组是关键的关键。今天视频利用这张图片来跟家人们判断一下，每一次历史上比特币疯狂的牛市，这一张图形里面有哪一些知识重点？等下来跟大家探讨，以及很出名的这一个哈希瑞本指标。到现在感觉这两条线应该是要时差，每一次时差的位置，如果有出现败点的信号，历史上在今年的1月份追的话，现在也是有60%的利润，或者是2021年的这个位置追的话，也是有60%的利润。它很少给出买入的信号，但是一给出买入的信号，一般都是利润非常的可观，甚至在疫情底部起来之后，这个位置给出的买点信号，一波上涨也是有8倍的利润，包括19年的底部买点的信号也是有3倍的利润，或者2015年的底部3个买点的信号，随便哪一个位置买，整整给了接近有半年的时间让你去买，买完的话到顶部，我不知道多少倍利润啊！所以等下来跟大家讲最近的这一个哈希瑞本。不妨之前可以对我们的 YouTube 也给我们邀请链接注册交易，或者有用我们邀请链接注册过的朋友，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社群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上一次 Discord 社群上面已经有很长一段时间没有给出比特币程序交易的信号，这一笔空单的信号是在3万美金。不过也是跟家人们讲，已经很长一段时间没有做空了，目前都是在计划大长线的比特币到底未来什么时候会涨到10万美金。那我今天来聊一下，就是这一个周线里面的这两条线啊，一条是红色的这一个20 MA， 还有一条是灰色的这一条100的 MA。现在的一个区间是这样子，事实是摆在面前，这两条线目前都还没有金叉。历史上疯狂的牛市，如果要突破历史新高，甚至比特币要去10万，这两条线必须要金叉了再说。那现在事实是摆在面前，这个低点在20年或者是21年的1月份初，那这个低点是在21年的5到7月份，然后到这个位置，它主力在2年左右的时间，之前是支撑是测了7到8次，最终是在这个位置破。那现在主力要一次过吗？现在是看不出来它有一次过，因为主力估计也是在看上面的压力是非常的重，而且这条线它是价格大约也是在3万2到3万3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有可能目前整个区间就是在这个箱体震荡，我看的震荡区间就是这整个大箱体。当然短线的朋友可能感觉这就是一个空方趋势，目前全部都是在箱体震荡，而且历史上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它一般在底部的位置，这两条线，一个是20的均线跟这一条100的均线，只要它在时差的位置，一般第二周底部就是底部，除非还有这种黑天鹅事件。其实整个区间全部都是底部，因为我们可以看一下历史上2019年的比特币的底部也是一样，这一个20的均线跟这个100的均线时差的位置就是重要的一个底部，买完的话就给我耐心持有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2015年的底部也是一样啊，这一个20的均线跟100的均线时差的位置也是接近第二周附近，这个位置就是很重要的底部。后面它是在挖的一个坑哦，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它在底部起来之前，其实这边是有一个很重要的下降趋势，就是这一条20 MA 趋势是非常的重，一直压在头上，压的很多多方都喘不过气来。然后在底部起来之前，我们可以认真观察一下这3个黄色圈的位置，它会反复的测试这一条20的均线，一次测了第2次，测了第3次过不去。其实就类似之前有跟大家讲过扇形的结构，它趋势有在减缓的迹象，如果能测个3次或者是2次，就要留意有可能底部就是差不多了。那么可以看一下，如果再配合时间的话，底部也是差不多，跌了1年多，抄底的位置买完就尽量给我耐心持有。所以去年2022年底部抄底的筹码，我个人现在还是在抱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后面它上去以后，它也是整理了有一段时间才把这2条线，一个是20的均线，还有一个是100的均线，走成一个金叉排列的结构，都还没有急着要着急往上去攻。所以目前的形态，我个人是相信
跟这一个2015年或者2016年的这整个区间是非常的像，时间在这个位置是有接近200天哦。我们可以画一个时间，从这个高点到这个位置，接近200天。那现在的位置如果开始算箱体震荡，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从这一根开始算箱体震荡，时间如果到200天会够吗？200天差不多也就是今年的10月份。所以讲了有一段时间，在比特币去10.100K 之前，10月份是一个关键点啊。它如果真的这个区间是在复制2015年那个横向震荡的区间，因为这两条线目前是下方又有支撑，上方又有压力。然后我们要思考一下，它如果一直横到这个10月份，能过了这个32000是最好，因为32000是在这个高位啊，大致就是在这个区间的高位。就是今年的10月份要去留意一下这个位置到底会不会把这条线的压力先给过。如果10月份左右能过是最好，如果10月份左右不能过，那么要思考一下，有可能在这个位置整理的时间，我是在思考200天会够吗？有没有可能会延长到300天？300天大致是在明年的年初左右，会不会到明年的年初，或者是今年的年底，会不会继续在这个位置箱体震荡，然后再去挑战这个位置，甚至一波再涨到这个48000？至于10万，我是估计有可能是在产量减半之后，如果10月份能上去，有可能就是在产量减半之前，会不会挑战这一个历史新高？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这个还是日本指标啊。我们可以细心观察一下，每一次在出这种败信号之前，它前面都是会死叉放红色的这个线，然后再出这个买点的信号。所以现在这两个位置，我是细心在观察，它如果箱体震荡的情况下，最近到底会不会死叉？如果能死叉的话，有可能下一次整理到位到10月份，会不会出一个买点的信号？就是这个位置会不会出一个买点的信号？反正尽量观察最近这一个指标到底会不会死叉。在周线里面要跟大家再讲一个重点，在高位的时候是有提到这边有一个上升楔形要去留意，它有可能会重新压回，就是这一个大头肩底的颈线，就这个高点跟这个高点颈线。那现在压回来这个低点，为什么还是跟朋友们讲不要做空？其实 N 型的高位不要做多，或者是 N 型的高位不要做多。那周线里面这是不是一个 ABC 的 N 型的低位？所以也是一直在判断会不会有一个 B 浪的反弹，或者是这一周我们留意一下这两根 K 线，在周线里面还是有人在担心这一波的下跌会复制这一波的下跌。那我们可以观察一下这一波的下跌，一根重心、2根重心、3根重心、4根重心，每一周的收盘价都是在前一周收盘价的下方。所以现在的整体形态，一周大跌为什么不马上第二周再来这种大跌？它马上遇到一根多顶，然后2周下跌，这一周我们留意一下这个位置是不是会遇到一根多方抵抗的 K 线组。如果这2根是一个多方抵抗的 K 线组，就是一个拇指线。拇指线并不代表着它马上就要这样子来进攻，有可能还是在整个大箱体里面区间来震荡。所以下一周我感觉是非常的关键啊，包括最近的爆仓数据，我们可以观察一下。全网的很多资金现在也是感觉行情是非常的无聊，24小时的爆仓也就几千万啊。前面是有看到在涨的时候或者是在跌的时候，动不动都是看到单个空方爆仓是2到3亿，或者是单个多方的爆仓也是2亿多。所以最近我个人是感觉应该也是面临一个变盘点，因为看到的以往的数据，爆仓数据接近收缩或者是接近减少的时候，有可能就是很重要的一些短线的转折。然后我们来留意一下日线的结构啊，前面在高位的时候是有讲到有可能上去都是陷阱，包括这个位置也是陷阱。那下来的话，有可能像这种低点都是陷阱啊。陷阱到现在我们可以去留意一下这个箱体的低档，就最近一段时间收盘价有正式收在这个箱体下方吗？并没有啊，只有下影线收在下方1次2次，包括这一根下影线的位置也是非常的强，它就是在撑这个高点的位置。我们可以画一条直线过去，就是这个上影线的高点位置是撑在这个
这个位置，所以在高位的时候判断它是上面可能是陷阱，有可能下去陷阱的位置才是很重要的多方买点。然后我们来观察一下比特币日线的这个布林线通道啊，现在是这样子，确实也是没有趋势哦，就是这个中轨是压在头上。但是我们可以看一下4个小时，昨天不是有聊到一个观点，特别是它这一根下跌的量呢，不是被这一个上影线波动给它给盖过去了。那现在价格是又来到这个位置，所以有可能就是有一些短线的资金在这个位置恐慌杀盘，被主力给洗出去了。而且我们可以看一下现在布林线中轨，现在是又来到中轨上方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4个小时这一个维加斯指标。前面也是有粉丝有看到，因为最近我是没有在看它的一些超短线啊，可以留意一下压回的位置，它这一次也是在踩这个576跟676的通道，包括这个低点也是在踩576跟676的通道，因为这2条线目前还是多方排列的，就看什么时候这个位置压力会不会过，或者是甚至什么时候会再上去。但是上去我的观点是时间可能还是不够，有可能还是在这整个大箱体里面来震荡，最后还是一样，可以对我们的 YouTube。